这买卖怎么直线下降呢？到底是啥原因？欣欣啊，啊，喂，这什么？你待会儿啊，写个招聘广告，就放门口，然后招几个这个得力干将。要不最近这生意不太景气，啊，可能是人少的原因。行，老板，我知道了，那我写了啊。啊，妈就是。已经在菩提老祖手下修炼数十余载，如今练就金刚不坏之身，哈哈哈，已成为地表最强生物之一，现在就差一件趁手的兵器了。听说那东海龙王有一根定海神针，拿它来做我的兵器再适合不过了。你来错地方了，这里不是东海，这里是青青草原。可恶，一定是地位出了差错。死猴子，你到底来这干嘛来了？你刚才叫谁死猴子？就是你，死猴子。你知道吗？就因为你刚才一句话，我要把你们这个什么破草原夷为平地。就从这里开始。不要啊，这里是青青草原领主灰太狼的地方，是整个青青草原最强的存在，他已经在这里闭关修炼几百年了，不能被打扰呀！如果惊动了他的话，整个草原都会生灵涂炭啊！嘿嘿，不好意思，俺老孙专治各种最强，看好了！不要，灰太气！那你竟然攻击无效！不要，我就不信了！是谁？竟然能打扰本狼王休息，还不速速受罚！妈耶！爸啊！哇哈哈哈哈哈！小我孙悟空如今已取得真经，成为斗战胜佛了。但是在草原深处那个叫做青青草原的地方，还是我至今仍不敢回忆的梦想啊！我不要地主，我也不要，都不要啊！那就老要了啊！哎呀，哎呀，这是几呀？老啊，你这要地主牌肯定不小是吧？也不行啊，这牌那该老走了是吧？啊，老看看走啥呀？那就三个七带个八啊！不是，老二，你怎么一开始就走这么大呢？你应该先出三了啊！啊，是吗？可是。老没有三啊！我不要，我不要，我也不要，都不要啊！嗯，那老接着走了啊！去，豪华大飞机。
要不要啊？星星啊，如果我所猜不错的话，手里有个炸吧。哎呦我去，你还真的是说对了，但是我觉得老手上绝对有四个。你俩这是在这儿靠谱你姥姥呢是吧？啊，哎呦，等着你姥姥都瞌睡了，你俩到底走还不走啊？没事星星，后面有我给你罩着呢，要是再不走老可就要春天了。 Oh no。 明白，来四个六。妈妈四个六吧，四个六那老得管一下子。哎，四个，哎呀，一不注意就剩俩张牌了，你俩赶快走啊。我这手里两张王就专治你那四个二。俩猫吧，啊，那指定要不起呀，要不起。哎，两个五。哎呦我去，哥五啊。青青你要不不要老哥走了啊。老我要呢。嗯，两个街，要不青青啊，你这牌打的也忒好了。哎呀，那你没人要我出了啊。啊，你出顺子。你这牌够不够啊，老看看啊。好，顺子我就爆单了啊，就剩一张了，老二啊，剩一张了啊。哎呀妈，要输啊这。等等，让我来给你帮上一位，四个三。你是不是傻的，我都说了我爆单了爆单了。哎，我发现你这人脑子有毛病是不是呢？那剩一张他帮一位不香吗？剩一张我送你不就得了吗？一个四。不是一个四，不要一个四，我能看到，不要不要啊，今儿不要的话老舅管上了啊。一个老尖儿爆单，就剩一张牌，不要，我也不要，都不要啊。哎呀，那老就不客气了啊，又一个尖儿赢了。哎呀，这一炸两炸三炸四炸，哎呀，这得多少钱老也算不清了。我看你就像下牌了，一个字要不起呢，怎么？来来来，就当你的眼睛看看给我。你说你脑子是不是有病了？本来你刚才不要出，我直接出一张四我就走了，你当我干啥呢？你真是。那我不寻思翻个倍吗？那谁家打牌把个四上？啥呢你啊？你再凶我乖孙子乖外孙女，小心我大拐杖我抽你。就得打他了啊！洗牌，不玩啊，我也不玩啊。哎呀，骂人了！哎呀，快赔钱！哎呀，哎呦我去！这光天化日之下，光明正大的碰瓷儿啊，我这车还没走呢。哎呀，我不管你碰见我了，快点赔钱，快点！哎呀，没有八万八你就走不了啊，快点吧。八万八，这搞得像要彩礼一样。大哥，我呀真没钱，要不五百，我这车给你算了。给我叉车。我又不会开车，给我干，快点赔钱八万八。哎呀快点吧，哎呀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，哎呀快点八万八，哎呀撞人了，哎呀借钱去，吃点这些上车呀，打电话去，那你快点。嗯，哎呀撞人了，哎呀哎呀撞人了。喂亚姐呀，啊你忙啥呢？啊我跟你说件事儿，我这最近呀手头有点紧，能借我点钱吗？啥，你家大金毛下小崽子了？哎呀，我去你家抓两只啊。行，那你忙着赶紧照顾小狗崽子去吧。啊挂了啊。嗯，哎干啥呀大姐，能不能有点正事啊，搁这借钱的谈什么狗子呢？哎呀我说你啊，赶紧回去，能不能专业点，把案发现场呀保持原状，这才是正常。去去去，行行行，那我保护案发现场，赶紧借钱啊。去去去。哎呀撞人了，哎呀撞人了。喂小弟呀，最近干啥呢？哦，姐跟你商量点事儿，姐能不能为你拿点钱呀？啥？你媳妇又生啊？哎，真是双喜临门呀，这不是？哎，改天我去你家坐坐啊，看看我弟媳，大胖小子呀！哎呀，没问题呀，我这弟媳。行行行，改天请我吃饭对吧？哎呦我去！行，没问题，到时候记得联系我。啊啊啊！多少斤来着？六点七斤。哎呀，也挺胖了。我那屁股都快烫熟了，你借点钱没有啊？不是大哥呀，我这不是一直在打电话吗，我这说的我都口渴了，我先喝点水。
给我喝一口呗。不是，姐夫给你喝，这点水不够我喝，我这还要继续给你借钱呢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这钱你也别借了，你走，我不给你喝了，再耗下去，我皮眼子都干了。哎呀，加了呀，大哥。想呀，你给我。